Hello， 大家好，我是罗卡。今天来跟各位分享的游戏呢是《圣兽之王》。那这是一款模拟的角色扮演游戏啦。今天呢要来聊一下，我在第一天呢稍微的体验一下之后，有的心得跟一些注意事项的分享。那首先第一个就是一定要记得随时存档，随时存档这一点真的是超级重要的。因为虽然游戏在过关之后呢，都会有一个选择要不要存档的地方，但是这个存档的频率啦，真的还是非常不够。只要有一点点不小心没注意到挂掉之后，很多地方就会重来。而且我觉得 get over 根本不可怕，可怕的是弄了很久的装备跟队伍的搭配啊，全部也都要重来，包含探索的位置也是。而且重来啊，会很怕这些位置我到底哪些跑过，哪些没有。跑过重跑一次呢，就会变得更加浪费时间。我这次在玩呢是使用 Switch 的版本啊，整个跑起来非常的顺，转场的速度也非常的快，掌机状态的文字也都是很漂亮清楚。剧情的部分，主人公啊，他们的国家又被叛变的，整个地区全被恶势力占领哦。那人民是生活在恐惧的水深火热当中啦，所以我们的主角呢，就是要来打败这个敌人，夺回我们该有的领地。其实整个剧情算是还蛮老道的，但是特别的凝聚人心，而且特别的热血。那剧情会有很多的选项，可以选择抓不抓人啦、啊，然后要不要把人家处斩处理掉啦、啊，这些在游戏里面选择不同的回话，应该都会有不同的下场。那刚开始呢，死家雷就不见了，不过先说好，我有地法。啊，这个香草色不要乱来。战斗的部分呢，难度总共有分成四种，我是选择第二个普通难度啦。等级不对，兵种备课还是会输惨惨哦。基本上再上去的另外两个难度呢，就会更加的困难。那说到战斗呢，认真觉得它就有点像是早期的《三国志英杰传》或者是《曹操传》那种玩法的进化版。举个例啊，以前在战斗当中啊，会有兵种互克，像是骑兵会克步兵，步兵会克弓兵，然后在这边一样也有兵种互克。但是它的兵种啊复杂程度更高，而且呢队伍当中可以搭配不同的兵种去互相 cover。 例如说有比较能挡的坦克啊，它就可以丢在前排，能补血能补刀的都把它摆在后排就对了。所以它的玩法呢就已经不是刘备步兵啊只能做步兵想做的事，或者去克步兵想克的兵种。除了原本就有的角色以外啊，还可以再招募其他的兵种哦。加入的新兵种啊也都会解释一下互克啊跟一些特殊效果。编制的自由度非常的高，但是有一定的逻辑，因为每支部队啊上场会有行动的数量限制，它标示是耐力的，所以不能够单靠一支队伍一支独秀让他们直接打到底。因为你打一打呢，这个行动数不够了，他就会站在原地无法移动也无法攻击。那有些兵呢还会有特别的能力，像是卫士这个兵种呢，他就会破坏路障。如果是把他设定在队长啊，还可以发动他的特殊能力，让他在破坏路障的时候呢有更快的效果。关卡刚开始啊就要先暂停一下，这个呢可以在系统里面做调节。我后来有去打开，因为发现在打的时候啊，刚进战斗直接就开始了，敌人就动起来了，然后我们的兵呢也还没有部署，也还没有叫出来，好像时间就有这么的落掉。那这个我是建议啦，大家都可以一开始就先开哦，你在进战斗的时候啊也不会觉得好像手忙脚乱就浪费了一些时间。他的护克影响啊真的是超级大的，有机会哦自己是没有受到什么伤害就可以让对手直接倒地。这个在跟以前玩起来的那个三国志英杰传啊或者是曹操传啊就会觉得还是有差，因为以前护克归护克，你打起来是轻松了没错，可是自己难免还是会扣一点血，需要付出一点代价。但是在这边的队伍搭配啊，他的职业护克、兵种护克，整个就是差很多，打起来呢会有一种排山倒海般的差别。但战斗来说，其实就是战旗一队人马呢，就是跟以前玩的一个角色是一样的，只是他是走一个团队制的进攻，下好指令之后啊，部队就会开始自动走路，自动进行攻击。那你在下指令的时候啦，时间会帮你自动按暂停哦，所以你可以慢慢的下，好好的思考你这个点呢应该用什么兵种去攻击，然后后面还有什么兵种需要你再派什么兵种去护克，甚至有的兵种要跑去捡东西，有的兵种要去占领城池，这些都可以在中途的战斗中啊先下好指令再说。过程中的进攻跟防守啊，补血放招等等全部都是自动化的。不过有一个比较特别的就是，假设我们有两队人马甚至更多队人马走在一起啊，碰到敌人的话，我们可以中途直接换位。例如说呢，
我这一支现在第一个碰到敌人的这个队伍哦，他可能是一个比较弱势的，被对方克到，那我这时候呢就可以跟我旁边的角色换位试试看，那一换下去呢，可能就会有更好的结果。这个也是在以前的战棋当中啦，比较不会看到的，因为以前的战棋啊，其实每一步在下都得要很小心，连卡位都是一个很小心的这个位置的策略进攻。在这边的角色呢，还有 AP 啊跟 PP 的点数，它会影响的就是攻守次数。地形呢也会有加成的效果，像是驻扎在桥上啊，就不会扣耐力，你去攻击敌人啊，就可以好好的放手去打。在营内呢，还可以恢复耐力啦，或者是有一些其他的加成等等，地形上也都会有差。万一呢把耐力直接用完，他就得要休息，或者是用技能去恢复。回城的话呢，也可以恢复。当然，这个耐力的运用啊，就得要好好的思考，因为它也是策略的一环。万一如果打一打呢，你的耐力用完了，对方可是可以对你肆无忌惮的攻击。敌人分布呢，不是只有一条线，要考虑到部队的路线分配哦，以护客为主啦，去走这个路线会比较好打。当然还要看时间的限制，因为时间到没有打赢，我们可是会输的。像是我在刚开始没几场的战斗啊，有一场就是时间到了，我直接输掉。然后我原本设定了很多装备啦，跟捡到的道具啦，全部不见，全部重来。所以呢，我才会在一开始的提醒大家，一定要记得随时存个档。地图的探索呢，可以收集素材、找宝物、重建村庄、占领堡垒、部署守备兵力、触发剧情等等。那村庄会有装备跟道具可以买啦，买来当然就可以做一个换装等等。不过这个有一点小小的问题，等一下会再聊一下。重建村庄啊，也可以恢复更多的功能用，然后拿一些点数，但是要收集素材。部署兵力可以用在战斗后啊，收集到更多的东西。堡垒的话，则是可以用勋章来扩充部队的数量，或者是部队的成员数，也可以在这边雇佣兵啊，或者是转职等等。地图上有蛮多的死角是可以找到宝物，甚至有一些路啊是走在山后面哦，它可能是被你的画面给挡住的，你只要绕过去就可以拿到一些东西。声望的提升呢，也才可以再扩充更大的部队，所以你在重建村庄啦，或者是在对付随机出现的敌人啊，都还蛮有用的。有超过60个人可以成为我们的伙伴啦，所以就好好的去提升它。队伍跟战斗一定要搞好，因为最后它还会支援到连线对战。这个我是还没玩到，但想起来呢，应该是会还蛮吃你的策略要素。画面跟音乐的部分，我觉得都非常好。首先是它的题材，哎呀，城堡、骑士、魔法师、盗贼。这个题材我觉得就是赞，接着就是整个配色啊跟绘风都是非常的舒服，而且人物的绘制啦，我觉得他真的蛮懂的。在那个聊天的时候哦，人物就会有一些很自然的晃动感，那这晃动感呢会让人物看起来更加的自然一点。音乐啊也是蛮好听的，我自己觉得这个音乐有一些蛮悠扬的，有一些在战斗的时候呢，他的热血程度也还不错。当然还有一些违反人性的操作啊，这是我个人认为的违反人性操作。首先就是自动存档的点，因为我觉得它的自动存档点啊，就是在战斗打完之后才可以存，这个好像有点不太够，因为它有很多装备啊，是你弄一弄、搞一搞，整个地图探索完之后才会再去战斗嘛。那你战斗输了，它会从你这个探索之前全部重来，这一点我是觉得不太合理，因为现在的游戏呢，大部分都是过一小个点就会存档，甚至你捡个东西也帮你存档，反正就是一直反复的、不断的会帮你存档。但因为现在的储存设备速度也越来越快，所以对于他们来讲呢，这个存档啊不用花到什么时间，就是在一个自然而然的它就过了。那我觉得他会不会是想说，哎呀，这样子可以制造更多的难度，你的 safe load 的大法、啊、就会在这个时候啊，好好的练起来。再来就是买装备换装备的时候啦，点了预览哦，是要退出才能够再换装备，再看预览。这一点我也是觉得还蛮特别的，因为我的习惯就是在看预览的时候，应该我们可以再换下一个装备，然后直接就可以再购买装备，帮其他的角色来做装备的更换。然后还有队伍的人物在调度的时候啊，他的 A 跟 Y 键哦，也做了一个不小的区域。像是 A 嘛，它可以在队伍中的空白位置哦，直接摆上一个人。但是这个 A 假设你按下去呢，你是要把 A 角色从甲方的队伍跟 B 角色所在的乙方队伍互换啊。你把它按过去的话 ，A 呢会跑过去 B， 但是 B 会被取消掉，它就不会回到甲方的队伍。按 Y 的话才可以替换，这个限制啊就还蛮特别的。可能我这里讲起来有点饶舌啦，但如果你真的玩了啦，会发现 A 键跟 Y 键的功能啊，应该是可以做一个整合才对。战斗一开始的大本营啊，要重新编制队伍或者是直接出发，这一块也是有点特别，因为按 X 呢可以编制，按 A 可以直接出征。有时候啊就是没注意到，直接按 A 就出征的，它是没有得确认哦，就会直接出征。所以有时候啊，你实际上可能少编制一个人，或者是想要调整一下编制，
按 X 没按到，按到 A 的话呢，就会直接跑出去了，所以你得要再回程，然后重新来一次，会浪费那个点数啦。进战斗啊，会有一个简易化的方式，不跑动画的那一个哦，它是按加号可以快速的战斗结束，其实就跟机器人大战的那个打法是一样的，因为它有一个就是会进去看动画，一个就是不要看动画。那进去虽然说也是可以快速跳过啦，不过还是会浪费一些时间。这个设置我是觉得可以设置成自动跳过，可能会再更好一点。当然他的解释是说，如果你有进去看战斗啊，比较会发现到你的队伍有一些什么瑕疵，就是在对战中啊，可能有谁是拖油瓶哦，才会让你的队伍打起来比较吃力啊。这一点呢，我目前为止还在观察当中。总之有时候玩一玩就是这种简易化的战斗画面最棒的。那总结一下，就是香草社真的是还蛮多人挺的啦，他们家的作品哦，就是有一些爱的人呢真的会特别的爱。当然整款游戏玩起来的步调也会稍微的缓慢一点，我觉得可以去慢慢的看剧情，而且战斗可以慢慢的去思考。有时候在玩这么多节奏快的游戏，再回来玩这样子的游戏哦，也会觉得好像心情特别的轻松。你就算玩到一半呢，突然拿个便当来吃，然后看个 YouTube 影片，等一下再回来呢也不会有什么太大问题。那要思考的策略很多啦，像是队伍组成啊，装备搭配啦，雇用的兵种运用啦，还有分布在地图上的战斗，哪一个该先打，哪一个该后打，那要不要先存档，要不要先准备好怎么样的角色去攻击这一个据点，这些呢都会是在游戏当中非常需要思考到的一堆重点啦。如果喜欢这种类型的游戏啦，也可以自己去入手来玩玩看。网络上呢还有那个限定版跟豪华版的，它好像就多了歌曲的部分，我个人还是会比较喜欢这个所谓的实体版本哦，看起来就是比较帅一点点，好不好？东西也比较多一点点啦，而且还有原创的卡牌游戏哦，非常的好像值得收藏。OK， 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啦。喜欢我的影片，记得在下面点喜欢并且分享，也不要忘记订阅我的 YouTube 频道。我是洛卡，我们就下支影片见，拜拜。